我们要去下水道，我们要去下水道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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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放心，我已经派人蹲守，这次肯定万无一失。只要他们一出现，就会落入我们的大网。好，我就想看着他们插翅难逃。 先撤，什么？怎么又要放弃行动？那边可能有人守着，只是可能牛没上去。我听见狗叫声了，我还听见拉枪栓的事儿了。我去，不会连累你们。什么连累不连累的啊？跟你没关系。你去，只能挨枪子儿。那怎么办？先回去。 什么？没有人？你是说没有人吗？是的，属下的人蹲守多时，根本就没有动静，就派人下去了。里面根本就没有人，可能是情报有误，他们根本就没有下去。 我真就不明白，你做事怎么这么缩手缩脚啊？都已经过去了，你又退回来，就因为你听到那边有声音，我们怎么没听到？陆子正，你不是出了名的一向胆子大吗？怎么变得这么缩头缩尾？我觉得李现说的对。有你什么事儿啊？闭嘴。哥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 任务就这么取消了？不会取消。那你说怎么办？对了，军火。 老老，跟我走一趟，快！哎，你们干嘛去？我也去。一定是他们，一定是他们，一定是你们暴露的目标。你还告诉我要万无一失，蠢货，蠢货！ 来了，啊，哥。
拿这么多风筝干嘛？ 子正，你搞什么鬼？今天我白天在外边转的时候啊，就发现有很多军火会被送到日军军部。我突然就想起咱们以前在码头放的那把大火，既然咱们进不了日军军部，那就再送日本人一把大火。子正的意思是让风筝替咱们去炸日本人的后花园。风筝？对。 咱们马上就得行动，而且还得给这风筝上再加点料。锦彪，哎，快，准备好没有？来，白磷酒精。<笑>我怎么就不明白这白磷和这风筝怎么帮咱们放火呀？冯永贵，一听就知道你没好好上化学课。我问你，白磷的燃点是多少？这么无聊的问题，我怎么知道？ 说你不行，没冤枉您吧？听好了啊，白磷的着火点很低，一遇到空气就容易自燃。只要把白磷绑在风筝上，把风筝放飞，白磷随着风筝就能形成一簇易燃的火种。<笑>这么多白磷，只要落一点到鬼子卡车的军火上，全都得崩。 <笑>子仁哥，我真的是越来越佩服你了，能想出这么绝的方法。那不是那金明浩，你等会儿啊。哎，我还有一问题啊，万一这白磷在空中就自燃了，这风筝还没落地就烧给金光怎么办啊？哎，金明浩，继续。所以，就需要这个酒精。这个酒精有两个作用。 第一个，把白磷泡在酒精里，接触不到空气，白磷就无法自燃，就能保证白磷不在空气中自燃。第二个作用，风筝落地后，这个竹筒一倾倒，白磷接触到空气一自燃，这个酒精就是最好的助燃剂，够鬼子喝一壶的。 明白了吗？啊！所以，咱们就趁鬼子乱成一团的时候，把日军陵园给炸了。那还等什么？来，干吧！好，行动。 糟糕的，糊了，糟糕一般的。
军部的后援军被炸了，肯定是他们，太棒！李希远没有抓到，后援连同将士的骨灰也给炸了。嗯，高本先生，您消消气儿啊，那个。您跟指导军的这次部署呢，真可谓是天衣无缝，他连只苍蝇都飞不进去啊！严队长，那你说，这次爆炸事件该怨谁呢？共匪，主要还是怨共匪，实在太狡猾了。哼哼，你把这次爆炸事件归罪于剿不尽的共匪，你就没有一点责任吗？是我失职，是我失职，我一定将功补过，将功补过。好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找到李希染和那些共匪，彻底查清这次爆炸事件。啊，你知道从哪儿查起吗？请冈本先生明示。怪我吗？我没有别的办法，我只能这么做。他只会高兴，因为你们让他受委屈。是啊，希然，虽然你妈妈死了，可是有我们给你撑腰呢。对，从今以后，我们就做同生共死的兄弟。新的事没有了，报告。
你们他妈就不能安静会儿啊？让老子静一静，我好好想一想这个李希染到底藏在了哪儿。我告诉你，找不到李希染，甭说吃香的喝辣的，脖子上的脑袋都他妈不保。哥。 上次咱拿大片捞，骗过老钢本了吗？这次啊，弄死谁，给我脸上糊乱滑几刀，冒着李希染不就得了？你以为钢本是猪啊？他没你那么傻。都过来。你，去李希染家底下守着，发现李希染回去马上给我带回来。是。你，去亨特尔公馆，李希染要是进去了。 别贸然行动，回来通知我就行。行，托子。哎，你去拜访李希染的干爹，这小子干爹特别多，职务级别在我之上的，别贸然行动。老子我亲自从风筝的来源调查，一定要揪出这次爆炸事件的头头。各自行动，别漏了任何有用的信息。 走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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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
最近有没有人在你这儿买过风筝？当然有了，我以卖风筝为主，天天都有人买我的风筝。甭他妈打哈哈，我是说有没有人一次性买走很多风筝？买好多风筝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前几天有几个年轻人买了我许多风筝。这么好看的风筝，真可惜。不可惜，不可惜。等回去以后啊，我拿着它跟你一起拍个照。还要拍照留念？拍照留念吗？林队长，你带回来这个消息很重要，我立刻派人搜查各个照相馆，看看有什么人跟风筝拍过照片。你继续搜捕李熙然。我去对面的看看。赏5000大洋，通报下落者，赏1000大洋。没想到我李熙然值这么多钱。咱们沙口团的人，每一个脑袋都不便宜。子正，是不是该杀冈本了？我等不了了。李熙然，我知道，就是因为冈本，所以你连祭奠你妈的机会都没有。但咱们一定不能莽撞行事，一定要找到合适的机会才能行动，要不然没有任何意义。对，我们不能做无谓的牺牲。越是这个时候，咱们越要冷静。可我等不了了，我们不是有炸药吗？我带上炸药，大不了跟冈本同归于尽，只要能替我妈报仇，我什么都不在乎。你可以什么都不在乎，但是我在乎。我是沙口团团长，
我不能让我沙寇团的人去做无谓的牺牲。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大家一起同生共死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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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杨丽，你们都不知道，出大事出大事了！你们知道吗？刚才我走在大马路上，我饿了，我就想买包子吃，我正好闻见那家包。说重点。我已经说到重点了，我就买一包子吃，然后我就看见了日军，好多日军在那搜查照相馆。你说这要是搜着搜着搜着，咱们这怎么办啊？不管他能不能搜到这儿，咱们都得做好准备。李现，你避避。走。你那边，你那边，过来。您有事儿？大白天关门干嘛呀？嗨，这不是生意不好做吗？现在这年头照相的人越来越少，就算是有，也都是赔本的买卖。哎，您看，我这不是正准备关门转让的吗？太哥，快点，开始修。这位爷，今天跟皇军来本店，有何贵干？你们这儿最近有没有什么人拿着风筝来照相？拿着风筝来照相，还真没有。因为本店已经很长时间都没有生意了，这不才准备转让了吗？你看那上面都捞了那么多的灰了。太君，我看到爷爷你検査しに行きましょうか。うん。話しろ。万等啊，皇军。哎，哪来那么些土啊？哦，在后院，我抓了把土撒在上面。真是。这个李熙染他没回家，亨特公馆也没找到，那几个干爹也都说没收留他。那你们回来干什么呢？哥，既然没有，咱就守株待兔吧。嗯，你说的没错啊，就是守株待兔啊。你能有更好的办法吗？没有。没有就他妈给我回去守着。等李熙染这只兔子自个儿钻出来。他娘的，日本人太他妈不是东西了。嗯，这人该杀的也杀了，该死的也死了，有完没完呢？啊，非得他妈斩草除根，日本人都该他妈断子绝孙。哥，有点事儿。少生个屁，老子还不能发发脾气啊？发什么呆啊？回去给我守着这只兔子。滚！快点，守株待兔的。
你就相信我一次吧，啊！哎，你真有把握自己研制炸药？真的有，子仁哥，别的我比不过你，可我的化学水平是全校第一，你们谁都比不上我。哥，你知道我的理想是什么吗？等打完鬼子，我还要钻研我的化学，我要替中国人拿到诺贝尔奖。就你还诺贝尔奖呢？切，有本事你也弄个化学第一啊！哥，你就相信我啊！你先跟我说说，除了材料以外，你还想要点什么？还想要？得找一个比较安全的地方，一旦有危险，能随时撤离的。你还要再找一地方？哎，照相馆现在不够大是不是？你研制炸弹你需要多大个地儿啊？你干嘛还要花钱再找另外一个地儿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钱可不能省。研究炸药容易出现意外，要是爆炸了，那日本人肯定都能找到这儿，到时候大家全玩完了。那你小心点不就完了吗？子辰，你看看他完了，他就糟蹋钱。我觉得吧，他还真不是糟蹋钱，他想的其实挺周到的。嘿，你要说真想找一个安全的地儿，嗯，还真有。水电行出租，月租金30块大洋。这个地方不错，在郊区，地点偏。最适合做实验室了，哎，就定这儿了，就定这儿了。你看，现在照相馆又已经花了很多钱了，现在照相馆它只出不进。别提钱，提钱我头疼。我告诉你，我不干了，行不行？我不干了。怎么了？哎，什么又不干了？哼，他能有什么？就怕花钱呗。钱？多大点事儿啊！指导军，你确定是这附近？提供线索的人已经交代，就在前头不远。我可告诉你小子，啊，你要是敢耍什么花招骗老子，小心我要了你狗命！听见没有？带路，走，走啊！走！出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现在有一名跟我单线联系的同志已经被日本人抓捕了，即刻转移。马上转移，启动第二据点。日本人很快会来，捡重要材料拿。好。老师，这么快就来了？赶紧把这些文件处理掉。来不及了，快走吧。你再检查检查。快走。抬抬头，认认地儿，是这儿没错。指导军，就这儿没错。是八路军，
严队长，抓住他们！我可以跟你保证，荆门市警察局长的位置非你莫属了。还他妈愣着干什么？搜遍全城，一定给我抓到这几个共党！地方地方人，快！什么都没有查到，这就是你给我的答案？嗯？我们端了一个共产党的秘密据点，可是这里有用的情报都被他们给烧毁了。情报，情报！那么我要抓的人呢？共产党跑了，李希仁呢？嗯？属下再去查吧。滚出去！滚出去！是。苗老板，看来你就是不肯离开荆门。也许这就是天意啊。就这么些了？是啊，扣去吃饭的钱就只有这些了。这也叫钱？李欣然，别来这套啊！你以为咱们还是以前的阔少爷呢？哎，冯永贵，你到底还有多少私房钱啊？拿出来啊！我没了，都在那儿呢。没钱？那我去看看。哎，闭眼！不行！哎，这都是男人的私人用品。男人的私人用品是什么？哎，那我给你看看。哎，不行，这哪有男人看男人私用品的呀？让不让开？让开！不行！哎哎，老了啊！行了，走，咱吃饭去。啊！哎，不行，肚子着，你等等。我跟你们说，水电行你们爱谁租谁租，反正这钱我不出。来，这个，你干嘛呀？哎，不是，箱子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啊！我什么都没有。这是哪四房间啊？没有，都动，没有。哦，这都是衣服吗？不是。木帆怎么知道是不是都是衣服啊？这都衣服，你看。都是衣服吗？啊！不信。不都是衣服吗？哎哎，哎，少付啊！你我留点儿。呀，冯永贵。这什么行为啊！小班长的胸我拿来辟邪用的。走，吃饭去。走，吃饭去。我不去。你不去行，那你就在这儿好好的看着李欣然，别让他乱跑。走，吃饭去。小曼，你可真行。哎，东哥，你干嘛呀？想不想要钱？很多很多的钱。先生，你的宏图大业已经铺开。荆门就像一张巨大的蜘蛛网，只要把网展开，我们就会依托这张网，源源不断的把物资运到关东军的手上。大东亚共荣的目标指日可待。嘿，报告，进来。
大佐阁下，今天报纸的内容坏消息，啊？有意思，有意思。我倒要看看，这些所谓的爱国分子，能有什么本事？先生，我看他们是自不量力。哼，别叫吧。嗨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呀？聘请冯大富先生担任大日本帝国荆门古董统治会的会长。狗屁！这大汉奸的帽子往我脑袋上一扣，这明摆的是让我丢在冯家血人的脸嘛！哎，你先别撕啊！哎呀，这日本人也整事的，我暗地里给他收古董也就算了，非要把我摆到明面上。老爷，高本先生来了。哎呀！高本先生光临哈社，真是蓬荜生辉啊！寒舍吗？这样的都叫寒舍，那我的公馆还能说得出口吗？哎呀，快请快请！请！我，哦，高本先生，这是唐三彩，我祖上收藏的。冈本先生要是喜欢的话，不能，冯先生已经忍痛割爱过了，我就不能再强人所难了。哎呀，冈本先生真是客气，回头我让下人打包好，给您送到公馆去。那就多谢了。啊，不知道冯先生对帝国的邀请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哎，是不是有什么顾虑啊？哎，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哎呀，不过我想呀，这收古董呀，还是在暗处，肯定能收下更好的东西。冯先生，你多虑了。眼下，整个金门都是帝国的了，那么还有什么不属于帝国呢？啊，帝国。给了冯先生这样的一个头衔，那么冯先生就可以名正言顺的搜集古董了，啊，是这样吧，冯先生？哎，是，哎呀，冈本先生说的在理呀。那就请尽早入职吧。哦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你慢走，我送你。我可以再欣赏吗？哎呀，不用，冈本先生现在就带走。不能。哎呀，太不好意思了，那就收下了。不用送了。冈本先生，慢走。掌柜的，你说这不是明抢吗？这就是。老蒋呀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把唐三彩送给他？这不知道。上回呀，他不是喜欢慈禧的宅子吗？是啊。我撇送给他，就是想给他带去银器，可没想到他用那个东西把苗老板杀害了。这回我给他送唐朝的陪葬品，就是想。早一点给他陪葬。老掌柜，这冈本万一知道您的心思了，啊，咱们会不会有危险呢？
又何必回首曾经。白茫茫大地多美丽，那灿烂的笑意，最后一次拥抱着你。轻轻地来，默默地走，我的爱中带着笑容，这份沉默不再沉默。就算曾经有过温柔，我的骄傲